嗨，Hi, 腾讯时尚、腾讯视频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肖战。今天我是在 GUCCI 的二零二三秋冬女装系列的大秀上面，在米兰，非常非常的激动，也非常非常的开心。嗯，久违的重逢。今天这一身呢，其实主要是比较放松，比较松弛一些，想呈现给大家一种。 比较摩登，然后又比较复古的这样一个混搭感吧。我印象比较深刻的，第一是装置，我很喜欢它那个电梯的舞台的设计。然后，其次是单品的话，我非常非常喜欢它的很多廓形的外套，我非常喜欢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一定会入手那一件廓形的外套。 很开心，然后很激动，因为久违的重逢嘛。我刚刚说的，我觉得我希望大家可以推荐给我吧。我逛了一下，逛了一下米兰大教堂，就是很普通的米兰街头走了一走。